城市中的车水马龙，每一个霓虹闪烁，都是不同人的梦。我们在这座城市当中寻找归属感，城市也会为我们去建立那一份安定。建筑师是可以解决社会问题的一个角色，这是我的梦，也是我的责任。我是莉亚，一名北漂的建筑设计师，是一名海鸥车主。我热爱设计，但设计并非单纯的装饰。我相信好的设计能够提升幸福感。我喜欢和我的海鸥走街串巷，寻找灵感，发现生活中的小美好，将灵感融合到设计中，把千篇一律的公共建筑注入艺术灵魂与大家分享，才能让我感到满足。我的想法全都来自于这个小空间里。其实建筑师不是盖房子的人，而是帮助城市解决矛盾问题，梳理功能与设计美感的关系。我们在绿洲搭建植物馆，在河流上架桥，沿着漂亮的湖泊修建公园。我需要去更多的地方启发创作源泉。你好，小迪，我在。导航到玫瑰谷。数月的奔波，数不清次数的沟通，让每一次规划都如你心意，每一个细节都和谐统一。对生活的无限畅想需要空间承载，而我的海鸥装载着我的生活，带着我去寻找创作的灵感。建筑不是冰冷的，合理且具有美感的设计能给人温度。对我来说，这是一件了不起的事情。在这座大城市里，海鸥和我一起绘画着梦想。我是造梦人，也是那个追梦者。